你相信前世今生因果报应吗？我倒是更相信现世报，情与仇都不过瘾。我做过一个很长很长的梦，在梦里我爱错了人。我甘愿在他背后为他谋尽一切，为他付出一切。最后他是一次一次当成了我的诅咒，我永不得善终，一场梦了解我对他所有的错付执念，让我彻底醒过来。我有让他尝尝泪流尽了只剩下血的滋味，这怎么不是因果报应？你不要再想这些了。你只要相信有我在就会有以后，以后都不用再流泪了，只有笑，只想未来。如果能有以后，我想做能灌我性命的烟火，能把我这花菊的另一半送给一个好人。能有一个不大但又能遮风避雨的小家，能有自己的孩儿，幸福平凡的老去。好，如果你当我作证是偏爱，那我便认了这份偏爱又如何？若是心之所向，情之所愿，那么被猜中拿捏，也算不得什么坏事。原本只是利用，没想到走到如今这般地步。